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文哥，欢迎来到本期视频。今天呢，我来到厦门这边，准备去探一家店。然后这个店呢，在网络上都订不了，都是通过熟人才能预定得到。然后我今天晚上订了2个位置，准备跟瑞一起去探一家店。这家餐厅的名字很个性，叫诺 NUO 诺。瑞，你会不会知道这家餐厅？我管它这个餐厅叫什么名字啊，我就跟小文哥今天去吃好吃的就可以了。OK， 那我们走着出发。我们吃过饭，刷了2次脸才能上来，刷脸成功，耶！终于找到了。它这个好像是在3柱楼里面的环境里面。这就是我们诺的主厨，曾经是米其林1星的副厨 Johnny， 没错吧？没错。你们这个环境我感觉应该是像工作室的环境，对，很温馨。没错。能不能给我介绍一下你们这种餐厅的环境的布局？没问题，我们这边专门设计成这样的一个大板前，这边的台面可以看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木板。这样做这个大的距离，是因为不让客人觉得太尴尬，但是同时他又能近距离去接受到，保持一定的距离。没错，对，但是又不会感觉到隔得太远。然后客人的正对面呢，就是我们摆台的一个地方，灯光打起来有点像是一个小舞台，所以客人可以坐在木板上面慢慢的欣赏我们今晚的晚餐。站在这边景色很漂亮，这边应该白天的话可以看得到厦门的内海，对吧？没有错，所以看到楼下那边呢，就是我们这边著名的厦门世贸海上的一个观景台。对，你觉得今天这个环境你还满意吗？太满意了，我这厦门10年白待了。要小文哥告诉我哪里有好的餐厅，高档的餐厅，太没面子了。咱们怎么点菜？他这边是计位的，他就2种套餐，一种是780一个人，一种是1280一个人。那你准备请我吃几百八的？又想给我挖坑，对不对？对。咱们今天是1280一位的，那我就放心了啊，放心了。我看看1280，准备上菜了。这个是前菜，应该是海蚌，我们国内叫海蚌，试一下。扇贝，刚刚倒了点液蛋去把它挤出。这个海蚌的口感非常好，很爽脆。我们正常都是用鸡汤来穿这个海蚌，双面包加花椒、花油，然后撒一点胡克烟熏盐。它这外面的一层皮很酥脆，发酵的黄油其实就是我们常说那种酸奶油，我很喜欢，我很喜欢。我也很喜欢。这个是吉纳朵生蚝刺身，所以到这小文哥轻车熟路了。海鲜吃的比较多。评价一下。它这个加了很多酱汁进去，味道很丰富，微甜的那种酱汁。然后刚才上面那朵小叶子是薄荷的那种味道。对，好吃，这个汁真的太好吃。鸭腿肉做的可乐饼，配的是意大利来的黑松露，我是挺喜欢松露这个味道。一口闷，香。这个应该是上辈做的甜点，所以，不甜，就是一个冷盘，上面有一些那个玫瑰粉。这个我觉得一般，我还是比较想要吃甜的，有点像凉粉，是吧？是吧？有点像。试一下这个皮皮虾，还有薯片，还有鱼子酱，还有一个黄瓜跟牛油果做的一个酱。它的皮皮虾经过烟熏，有一股烟熏的味道。有分子料里面有烟雾。这道菜还可以。这个可以。这可颂非常的脆。它刚才还搭了一点花椒的菠萝汁。菠萝汁对，已经是算解腻了，但还是觉得有点腻。对。单独吃这个牛肉，它的牛腥味很重，还是要搭配这个可颂一起吃，对吧？对，因为我觉得它那个牛的那个好像脂肪含量很高的那种感觉，一定要搭配那个可颂。就是搭配可颂，你会觉得入口的感觉会好很多。海胆这个东西，你就说端上来，你绝对看不出来是海胆，如果他不告诉你。对，柠檬加卵磷脂打出来的。还酸了一点，我更喜欢吃海胆的很纯的鲜甜味。但是我觉得还好，就是整体的这个搭配，我觉得还好。今天这道菜非常的厉害，碧鱼。我刚才听你说，就是你是做哈。对，是我目前为止吃过最好吃的一样。但他的这个做法我没有吃过，我们试一下他今天这种做法。他说他是低温慢煮的，低温慢煮的做。我之前是拿熬汤，肉质非常的细嫩，非常的鲜，所以。它这个鱼肉这个口感很特别啊，就是挺软糯，但是它也很 Q 弹。它这道菜的素材，就是因为我做了视频以后，推荐给老板，老板推荐他
到他这个店里来。哦，还有这个事情啊？对，因为它真的是非常好吃。你给我整2条，我烤一烤嘛。可以啊，但是太难了，这种可遇不可求，你知道吗？先帮我订上吧。可以，没问题。订上以后我就看烤一个。这道是犀牛虾的肉，它这个我估计也是分子料理，调了很多的这个味道层次上估计会非常的丰富。不懂犀牛虾的小伙伴可以去看一下我以前做过的视频，它里面配了很多这个料非常多。对小野花、小野草的那种感觉啊，其实都是香料。接下来是我们的主菜，这个是熟成的鸭胸肉，对吧？对，熟成了10天的木兰鸭，然后我们一点点肉桂，肉桂焦黄油特制的一个酱汁。啊，这道是主菜，一定要粉丝先吃啊！粉丝先吃。熟成的鸭胸肉10天的熟成啊，我觉得我还挺期待的。听说你以前有做过，我自己做过，但是我没拍过节目，因为我当时怕翻车，没敢拍。但是那你现在说一下，你当时做了翻车了没有？没翻车，还挺好的，我觉得。对，跟这个今天这个 PK 一下，试一下。对，你先试。怎么样？我觉得挺好的。你做的好还是这个好？实话。应该你是觉得你做的好？没有，我觉得差不多，真的差不多。只是我可能我自己当时烤的时候烤的会更熟一些。它这个油脂会很丰富。对，我还想着是不是应该把油给去掉吃，但如果把这个油去掉的话，就没有这个灵魂了。对，味道就不足了。接下来试一下这个鸭肝哦。鸭肝还不错，已经基本上做的有一点点像鹅肝的那个感觉，但是当然没有鹅肝那么嫩。对，它油脂没有鹅肝那么丰富。但是这个慢烤的菠萝非常好吃，非常好吃，因为它表面这个壳是那种你知道那种焦脆的那种感觉。它不仅仅只有菠萝单纯的对酸甜味，还有很多香料的味道融合在里面。它已经焦糖化了，而且它的每种味道都融合在一起，都没有任何的违和感。对。完了，我把菠萝都给吃了，这个鸭胸肉太油腻了，吃不完了。下面这个米可以的。海鲜煲仔饭，它表面是黑松露，然后搭配黑金鲍，下面是海鲜的煲仔饭。吃之前他说先来一点汤，我觉得肉应该汤很鲜，非常鲜。但我感觉这个汤有一点点偏咸了一点点，是吧？我和小文哥的口味就差别特别大的，因为小文哥大家记着没？特别喜欢吃甜的。我觉得鲍鱼做的好不好，你一定要看一下它的口感会不会很软又有很弹牙的那种。如果能达到这种级别，就说明这个鲍鱼做的非常好。那我说的话，我觉得还行。如果你鲍鱼没处理好，它是很硬，在嘴巴很硬，对，橡皮一样那种。没错，它这个处理的相对不错。但它这个很甜，我个人觉得太甜了，我爱吃甜的人都觉得太甜了。我觉得还行吧。它口感很好，对我来说我挺喜欢的。完全就是海鲜味，它用了很多的干货，能吃得出这个海鲜的干货的味道很重。来，我们最后一个甜点，这边呢上面是用牛奶做成的一个脆片，然后底下是我们用发青的，就是还未成熟的香蕉，做成一个雪糕，这样它会有青涩味，不会太腻。然后上面我们做了一个焦糖，以及拿全麦做的一个蛋糕，还有一点点用香草荚打成的油。这道菜吃的时候，请从上到下大勺的吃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最后一道菜，甜品。刚才他说了那么多，我只记住了大口的吃。对。总体我觉得不错。OK， 那我们接下来做个总结啊。今天呢，总共是14道菜，然后他还送了一道是熟成的鸡翅。对，你觉得哪一道菜让你记忆最深？我觉得肯定还是主菜，我是最满意的。主菜特别是那个对烤的菠萝，对那个菠萝搭配那块鸭肝其实最好，因为我自己做过嘛，就是反正味道差不多，但是其实我很喜欢，我整体这个感觉非常好。我觉得让我记忆最深的就是碧鱼啊，哎呀，因为这个我是轻车熟路，非常的好吃。对，我是第一次吃，我也很喜欢吃。对，那个肉质真的无法用言语来形容。对，只要吃过这个鱼的人都会觉得它很惊艳。对，我觉得对，大部分人都会，我觉得绝大部分人应该会喜欢。对，但是我个人的建议就是这种鱼是拿来熬汤
是最鲜美的。然后这个整体的环境，我觉得很适合小情侣。对，像我们两兄弟长得像双胞胎一样的两兄弟来是比较少的。但是这个位置是真的不好找，一般人没有熟人介绍，真的是找不到这个地方。但是如果是天亮的白天，这个应该是哇，那太漂亮了。OK， 那我们这期的视频就做到这里，记得关注我们两兄弟，耶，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